大趋势，改变未来。大家好，欢迎收看与卓越同行。我有一位朋友，在近20年前，他干了一件当时中国人听不懂的事。他说要把中国的企业放在网上，身边的人说他是书生，是疯子，但是他成功了。10年前他说要在中国打败eBay，现在他的电商平台一个购物狂欢节日交易额191亿元，直到现在还没有人能够完全看懂他究竟要做什么，但是大部分的人都同意他改变了许多中国人的生活。今天他还在路上，对于今后5年中国人的未来，他有一个想法。有请阿里巴巴集团主席马云。马云，我以为你会小跑步呢。大家好。很多人都愿意从马云的眼光看未来的互联网世界，因为好像他常常会看到不同的地方。告诉我们，今天你想要告诉我们的预见或想法，一句话先概括一下。其实来讲，2012年大家担心的灾难、担心的变化，不是一个世界的灭亡，而是旧的世界的崩溃，新的世界的起来。所有人有没有准备好迎接一个新的世界？好，我给您一个开篇的机会，告诉我们我们今天讨论的主题。我相信很多人都看过2012年这个电影，大家发现整个世界的政治在发生变化，经济在发生变化，环境在发生变化。这个世界有钱的人不高兴，没钱的人也不高兴，有事业做的人不高兴，没事业做的人也不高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从我这个行业来看，互联网进人类真正开始进入了互联网信息时代。进入信息时代，一个最大的变革，经济行业以前在上世纪工业时代，所有的企业都讲究规模，讲究大，讲究标准，现在的企业都开始要讲究小，特色，附加值。以前是企业越大越好，今后的企业是越小越好，是小而且美。所以这是我自己的看法，而且我坚定不移地认为未来的世界一定是小企业越来越好，大企业越来越累。您刚才的核心观点其实就是未来小企业可能因为它的小而美，具有改变世界的能力。是。那么我们现场呢，其实有6位问道团的团员，大概200多位的清华经管学院以及创业云的同学们，接下来的时间他们会和我们一起来论证您说的这个未来。我们刚才听了您的未来之后呢，做了一个短片，这个短片上下穿越了将近1000年，请看看。在过去，我们的每一笔交易通常发生在10米之内，我们的声音消失在20米之内。他是卖什么的？我听不见。我们的朋友通常在2公里以内。今天上哪儿？我们去马云家吃饭吧。我们的生活半径通常在10公里之内。马云怎么不来喝茶？太远了。我们的品牌通常传播在50公里之内。在未来，我们的交易不再受距离阻碍。亲，我买一斤猪肉包邮吗？亲，已发货包邮，记得给好评哦。我们的声音可以传遍每个角落，我们的生产可以自由组合。谁有马车零件？我有车轴，我有轱辘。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定制产品，我们的梦想可以变成现实。我要建一座大宋朝最大的大茶楼。我要造一辆世界上跑得最快的车。谁帮他？足不出户，让我们的品牌名扬天下。图呢，其实只是一个点题啊，就是现在的世界跟我们过去的世界差距很大了，未来5年会变化的更大。未来的互联网世界会的是什么样的一个企业的状态？我记得有一年我去日本，看见一个小店门口贴了一个条，说本店
庆祝成立147年，总共我估计也就小20平方米的一个店，里面卖的各种糕点。你看见那老头那老太脸上洋溢的笑脸，说我们家这个店开了好几代了，147年，日本什么天王啊，什么什么什么大家族的人都买我们的糕点，你觉得特别一种幸福感。互联网时代速度会发展越来越快，变化越来越快，每一个人每一个很小的单位都可以做出这个以往一个大企业可能做不到的事情。所以我个人觉得呢，未来的世界是小的世界，对影响中国经济未来的一定是小企业，有创新力的小企业。对，我一直觉得做企业做大了是一种变态行为，姚明这样的身材是不正常的，我们这样的身材也不正常，一般1.78米很正常。您是否一直在寻找一个趋势稳定的事业，一个永续赚钱的方式？如你还苦于不知道如何抓住这波商机，接下来会让您的人生发生巨大的变化。当今社会，互联网冲击导致很多传统生意实体店和公司关门倒闭。随着互联网概念的提出，雨后春笋般出现大批的微商、电商、直销员、资金盘、拆分盘、电子股等鱼龙混杂的理财项目，导致众多创业者没方法、没客户、不会推广、不会讲解、不会管理团队，被拉黑、拒绝、质疑、调侃，产品没销量、收入没保障等等，最终导致失去信心、失败放弃。这些瓶颈到底如何突破？现在不是钱难赚了，而是赚钱的方式变了。如今互联网时代，你是否想过让手机变成我们赚钱的工具？如果你目前很迷茫，找不到赚钱的方向，那么这就是你最佳的事业机会。一部手机，一台电脑，人到哪里，钱就赚到哪里，让你在玩手机的同时可以玩出不错的收入。在这里有人教，有人帮，有人带，没有风险，没有压力。想赚钱加雄伟教练微信7100-28057，7100-28057，真正的精彩在后面等着你。对，所以这个企业量力而行，很多人在讲，哎呀，这个要想成为马云，我觉得第一，成为马云你会很痛苦。今天要我重新选择，我一定不会再做马云，因为太辛苦了。但这是实话，你看我们这个做大了以后，一会儿要担心资金了，一会儿担心这个规模太大，一会儿要员工了，一会儿要社会上各种事儿都出来，远远没有幸福感。你现在没有幸福感？我现在的幸福感跟那个不一样，我是已经爬到7000米高空的时候，我只能享受7000米高上的这种幸福感。这种幸福感有点缺氧。相当缺氧啊，其实你是不愿意上去的。所以有的时候你走上去了再下来，你反正也不容易下来了，既然爬上去了，我们再待在那儿待着吧，你只能这样了。但是你还得再往上爬吧。哎呀，这个说实在的，假设我可以不爬，我一定不爬了。自然是我认识的马云不会不爬。我今天放下不爬呢，我自己觉得自私了一点，我从来就没想过我今天可以做到这个样子。所以这一切的运气，人的运气过多以后，如果你做得不对，这些运气都会变成晦气。所以你如何把运气分享给别人，这可能才能够保持你后面日子好过一点。所以你既然到了7000多米，很多人想上来，那帮他们上来吧。今天你是想要帮更多的小企业走到7000米，但是如果我们放眼到未来5年的话，告诉我们是因为什么样的市场变化，未来的小企业它能够创造它的个性和价值，取得它的利润。市场变化的很重要原因是需求变化了。我很小的时候，或者我爸妈妈年轻的时候去买衣服，听说这件衣服北京城里一天卖出5000件，大家排着队就买这个，因为那是时尚。现在北京城里你可以卖这件衣服只有一件，卖得非常贵，也有人会买。如果听说这件衣服已经有500件卖出去，没人有，就没有人有兴趣了。人们对个性化的需求
发生了很大的变化。今后的企业，你不为消费者改变自己，你会死得连自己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所以我有时候看到今天还有很多企业在拼命在打杀价战的时候，挺悲哀的。这个时代快速过去了，所以你看到最近的杀价，实际上就是这个黄昏后的蚂蚱奔到不了多少天，实际上是最后的疯狂。再想象一个变化啊，个人的变化，比如说就业可能会产生变化，我不用都去大城市了，或者是有一些年轻人现在告诉我他也不一定要去大企业了，这是不是也是一个变化？今后的老百姓年轻人去大企业的会越来越少，去特色企业、幸福企业、美的企业的人会越来越多。中国的13亿人口是绝不可能靠国有企业、靠大企业解决就业，解决就业的核心那就是小企业。如何让每个小企业增加一个两个的员工，这个中国就会解决很多就业。所以我觉得这个才是对中国社会真正有贡献。很多人可能都想创业，但是都会面临的像您提到第一个门槛可能会是资金。我叫徐伟，大学刚毕业，我一直向往自由独立的生活。我用打工攒下的所有的积蓄开了这家小的美甲店，也就是从这一天起，我不得不面对将来的严酷挑战。我需要聘请更专业的美甲师，需要购买更先进的设备。我尝试着通过互联网去筹集资金，但是面对这些零评论、零转发、零回复的求助，我不知道我的未来究竟会怎样。在座有很多的年轻朋友啊，可能也有一些朋友有着一些小小的梦想，我就想问马云，其实像这样子的梦想，徐伟他能够怎么办？怎么办？这种情况几乎所有的创业者都碰上过，谁告诉我没碰上过？度过的人活，倒下的死，很简单。所有创业者一开始如果想到，哎呀，我本来可以做得很大，我就是缺钱，基本都做不大。如果我要投资他，我问他一天有多少客户，每天的利润有多少，融资的核心不要拿别人的钱来烧你的钱，而是要明白别人给你钱是因为你有利润，你看到的前景。融资是要付出巨大代价的，绝不是说服别人那么容易。这个论点很好，而且您刚刚讲到一个关键，融资可不见得是一个容易的事，融完资以后面对的问题还可能更大。哦，那当然，融了资以后麻烦多很多了，本来没人管你，现在全管你了，而且管你的人都是不讲道理的。我们这里啊，有一个专门做投资的，就可能是到时候投资你以后要管你的人，刘明玉。机构投资人是不是确实要看准了机会才会投资？这样的企业或者这样的创业者在中国有不计其数，因为像这样是一个很典型的一个三无的一个企业，没有资金，没有核心的技术，更没有这个很好的很创新的盈利模式。这个影片里边这个创业者我觉得精神可嘉，但是呢的的确确如马云所说，他要需要自己度过这个困难。所有投资人都喜欢锦上添花而不是雪中送炭，我必须得这么说。对，这个我觉得讲得非常对哦。最早创业者这个一定是问亲戚朋友借钱的，你别去骂银行，银行跟投资者都一样，一定是这个锦上添花。他们如果不锦上添花，谁给他们钱啊？他们的钱也是一点点融来的，退休基金的钱也不容易。你刚刚给了一个很好的想法，你要做到小，先把自己的特色做出来，做到灵动了，再来想下一步。是，所以我要是他，这个3年以内，我就把我的小店规模做小，味道做好，客户回头率做高，慢慢的一点点走，别考虑融资，先考虑怎么把客户服务好。
啊，这个我今天做了20双手，明天做30双手，这个乐趣真重要。马云多次提到小企业的世界，而且提到了小而美。小而美，它最重要的是创新的能力。它到底能够怎么样的创新？我们曾经看过一个例子，马云也曾经提到过，一起来看看这个例子。